是一块西瓜，你会看到。中秋节给小跳舞做小狗月饼，所有食材煮熟备用，剥皮、切块、辣丝。将所有边角料喂给跳舞，喂给跳舞。鲜肉切块，鸡蛋剥皮。哇塞，今天要做多少个呀？食材处理完毕，酒、腿、酒、腿、酒、腿。得到了3个好看的球。先做白皮蛋黄的，紫皮鲜肉，绿皮鲜虾。哇！看吧。白皮包好蛋黄，上模具呀，哇，挺不错。紫皮鲜肉呀，小跳舞你别睡。绿皮包好虾仁呀。跳舞吃饭。
跳舞吃饭。我来呢，我来呢。妈妈，我们今天吃什么？一上来就是开胃小黄瓜，吧唧吧唧吧唧吧。又来一个开胃小黄瓜，让我把它消灭吧。妈妈，这是什么菜呀？这是豌豆尖，有点不太好吃啊。哇，奶奶给我煮的鸡胸肉，你终于舍得给我吃了。继续，我要把它全部的消灭掉。你倒是给我买上呀，妈妈。还有吗？不会吧，这就到饭后水果了吗，妈妈？
Oh.